Hey， 大家好，我神浩。那这一场比赛呢，要来玩的是莫拉。玩到莫拉我就很开心啊，神清气爽。玩莫拉一整个就是舒服，也没有啦，就是对我玩莫拉了。因为最近在练莫拉跟熊猫，因为我之前一直在练其他角色。那这两只角色其实我买一阵子，但是没有很仔细的去练，所以我现在想要先把这两只角色给冲个专精，自己看的也舒服哦。好，那我这次莫拉是走魔龙路啊，那也不是这一次啊，我莫拉基本上最近大概玩差不多100场哦，大概打野5次吧，走凯撒路10次，那其他全部都基本上是走魔龙啊，基本上。好，那这边我们的打野是先被抓掉，不过我已经看到对方有残血的人了。那哇，这个我们的井直接交了一个瞬移啊。那这里呢是没抓到人，不过我开启二级先破个防。那这边这一只罗儿是一个斩杀收掉，哇，双斩杀，一个空斩杀啊，真的是我们的塔拉先开一个斩杀，不过没关系啊，毕竟他在凯撒路嘛，那先拿让他拿个这个经济也是还可以。好，那因为我这个人呢，天生就是不会打野呀，那所以像这种刺客打野角呢，我实在是没办法去掌握它。如果玩莫拉魔龙路的这个能力值是90分，我拿去打野大概只剩60分，就是这么的这个可怜呐、啊。那这一只莫拉，我觉得它为什么适合走魔龙，是因为它有这个一段一。一季的两段都可以造成晕眩的，那二季又可以缓速破防，所以我觉得打稍微的辅助位也是蛮强势的、啊。那刚刚我是去中路帮忙顾一下视野，因为我一直没看到对方纳克罗斯。那我们蝙蝠侠心脏也是就大了个，直接给他魔龙开启了。那不过这边是想要预判一下，这一只井直接收掉，原本是以为对方会躲在草丛哦，结果殊不知直接送上头来啊。那我当然是毫不犹豫、毫不客气、毫不啰嗦的收掉。那这一只罗，我们再做一个蹲点。那我莫拉出装呢，我会先把钢铁长枪的前面那个小装出出来之后，出游荡的之靴，因为前面那个可以增加我的穿透嘛。那我的奥义是这个百穿。那这里先看到这一只罗，先让它定住，它又交了一个免疫，不过当然是躲不掉。那这边哇哇哇哇，我要被拉进去了，还好还好，是没有坦太多坦。塔的伤害、啊、那我刚前面本来是想去找个野怪来吃吃来刷刷来弄个大招、啊、那结果呢居然没有办法。那我这边是过来想要做一个 gank 呢，拉回来这里看，对方的井哦，那因为对方其实有三只哦，纳克罗斯是在后面虎视眈眈啊，如果我们过去的话就是一波黄狼螳螂捕蝉黄雀在后的这个逻辑哦。那因为魔龙要出了，所以得赶快的回去补一下自己的状态，以免等一下魔龙战的时候呢没办法做出一点贡献。莫拉在吃魔龙的时候威胁性可是相当大的，他只要扣着大招基本上对方是不敢过来的，要过来绝对是先刷他一大波。那所以呢我当时直接过来去帮忙这一波魔龙。那我看到中路已经有人过来，那是直接过来直接开启大招刷了，那刷了之后先离开啊，以免伤害坦的太多，那之后再做第二波的追击。因为刚刚看到对方罗是拉进来了，所以他基本上一定会开大，如果再续流的话是不太好的。那再看到上路的这个井，我直接跟我们的井做一个搭配，一个浮游包抄哦，他是基本上是走不掉了，我身上又有红 buff， 刚想回家不可能，再交一个闪现也是白交啊，那是成功的在收掉了对方的井啊。那基本上这一波呢，应该可以把这个塔给耗损蛮多的、哦。那也不知道美娜在哪里啊，所以我会先往上路靠，以免被他给勾之后，然后在塔里面开大招一个塔杀，这就不好看喽。好，那这边看到红 buff 出了，那纳克罗斯在中路，那我赶快偷偷的来把这个红 buff 吃掉。那我直接扣我们的井过来，因为。红给我们的射手位还是稍微的好一点，而且我身上又有一个红 buff。好，这边先稍微刷个野怪，看一下有没有人。有一只井哦，那直接开启大招，还差一点吗？一个斩杀，再差一点吗？一下普攻收掉了对方的井啊，那对方井绝对是一脸懵逼啊！哇，大招没死，居然还有斩杀啊，哥哥！那这对方没，那直接对我开启这个招式哦，那我是直接偷鸡悠悠啊！这个血量如果再继续打的话，应该是会很难受啊。结果我们井居然活下来了。
刚本来是想卖个井啊，结果井居然活下来了，真的是好命啊。好了，这边呢赶快再回到野区了，因为我们蝙蝠侠刚刚是没魔了，那但是我又看到下路兵线被推过了，所以我只好在下路呢去清理一波兵线。那但是我们的警率先的被对方纳克抓到，那我们剩下三只角色呢想要去抢魔龙，我觉得 I don't think so， 我觉得真的不要，真的不要，真的会被灭团啊，别开玩笑啊，你看有没有说灭团就灭团，不是唱衰自己啊，是真的灭团啦，哥哥各位大大各位姐姐，哇真的是有点想 QQ 啊，谁啊，快来再帮我底下帮 Q 一下，帮 Q 一下。那魔龙掉没关系，我把兵线推上去之后一定会有人需要去清理兵线的，所以我就快点的先把这一条古龙先拿掉，不无小补嘛。那这边 OK 顺利的拿掉古龙之后呢，我们来再做一波蹲点，那看到对方纳克罗斯先持续蹲草，那这只锦呢吓唬吓唬他，那可是他直接再交一个闪现了，可见他是一个从小吓唬，哦呦，那这边啊队友又需要帮忙，那我先等一下招之后再一个定身抓掉对方的纳克罗斯，那我的大招呢是这个斩杀是有点按得太顺手啦。好，这边是一个二换二，不过我看到这一只罗尔呢他是在塔内，那基本上呢只要这边有野怪他就是怎么样聚聚史密达的，哎居然开了一个这个免疫哦，吓到我，那这免疫真的是教的很不错啊，只能说不错。那这只野怪其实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可以留言跟我讲一下哦。我不懂为什么那只野怪明明我就没有把它拉出去，但是它却会自动回去，真的有点纳闷哦。这一点我一直没有研究出来，不知道为什么。那我这也是刷个大招之后过来看一下有没有状况。那先刷个大招，看一下能不能抢到红，结果没办法抢到，先拉回。那这只蝙蝠侠呢？直接过去弄井，然后我一个小普攻，好不好？收掉了对方的井哦。那纳克呢是直接放生队友离开了，因为他也知道打不得啊，打不动。不过他的经济。跟我来讲其实是持平的哦，它算是蛮会浓的啦。那这条魔龙呢我们再直接把它收掉。好，再到中路这里，我们想要来做什么，做一波蹲点啊，做一个 gank 哦。那玩莫拉就是要这样，不要急着想要进去战场杀人哦。那这边看到对方有一只这个八只残血在上面嘛，所以我得想办法去进场，那得找个东西来刷个大招。那这里看到纳克直接把他驱赶之后呢，过来这里刷个招式之后呢，准备了要进场了，我们来看能够猎到哪一个人头，就是这只拉兹直接大招刷掉他，那一脸懵逼的拉兹呢又挂了。好，这里因为魔量也不够了，所以赶紧回城回到温暖的温泉里。那莫拉呢是一只耗魔角色啊，但是如果是走这个对线的话，我会尽量控制一下自己的魔量，所以大家其实可以蛮常看到我的魔其实不会耗很快哦，因为我觉得虽然普攻打得慢，但是因为拉兹毕竟对团战来讲是很有影响力的角色。那这里看一下能不能救一波蝙蝠侠，先定住这只纳克罗斯，再过来开个二技缓住大家破防。本来想要持续打的，就发现对方人数众多啊，我方人也没有跟上。那最后是一个一换一，纳克换掉对方的蝙蝠侠。那这边的话看到这只蓝 buff， 我赶快是过来想要把它吃掉。那这边有人的话，我们就怎么样过来刷他一波，收掉了对方警咒再拉回来。看到这一只美娜呢，先把这蓝 buff 给拿掉之后，我身上是有斩杀，他想逃吗？逃不掉了。想要活命的话，1000年以后这边再刷掉刚刚的拉兹哦，因为我刚刚从这个左下角其实是有看到拉兹慢慢往我这边靠近啊，那他想抓我呢根本是 impossible， 好不好？想抓我1000年以后吧，因为在1000年以后，世界早已没有我，无法深情关注。好 ，OK， 多了，我们这里来看一下，魔龙是直接掉了。那上路兵线我们来清一清之后呢，再来观察一下对手都在干嘛。这里是直接抓到一只纳克啊，那我是用二技能躲掉他的这个大招的这个挑飞哦。那我先稍微拉一下，看一下状况。那这边有一只锦哦，那这个锦呢，还算来抓这只罗啊，这只罗一个位移之后呢是跑掉了，我应该是抓不到。那上半边这个锦跟纳克罗斯，我直接从后面做一个包抄，看到对方没纳，哇，完蛋，我想我要死了。先一个斩杀收掉之后呢，能跑多远是多远，结果走了两三步路之后还是聚聚思密达。那这边还好我们的锦是成功的被对方的被我们的那个维拉给解救啊。那这边哇，蝙蝠侠真的很冲啊，不知道在冲个什么劲儿啊。
好，那这边再看一下经济，而且我经济是还输对方纳克罗斯的。那对方纳克，毕竟对方纳克罗斯应该是一直持续不断的在做农业啊。那我基本上是捡人头为生哦，靠着捡人头赚个这个外快啊。时薪大概只有133啊。那这边呢，再把这蓝 buff 拿掉，因为我觉得我现在个人呢是比蝙蝠侠还要强，所以我觉得我需要拿这蓝 buff。那这哇，我还没到啊，赶快来这里做一个签到、啊。那想要来帮助队友，想说刷个野怪啊，算了，来不及了，直接过来戳住这一只美娜之后，那这只罗想必也是逃不了，直接收掉。那这边呢，还好我们警在旁边持续输出啊。真的是景相当的不错。那本来是想来找个纳克罗斯，刚刚看到他在中路，想说他会不会进塔，先耗他一波血。那这边直接过来就是吃凯撒，没有什么二话不说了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用这个，我技能是交的有点早了，不然我应该要用技能去躲一下凯撒爸爸的这个晕眩。那这我有发现，哇哇哇 ，Holy shit！这个血量也有点惨，然后只能看我们警，然后他看一下看一下，哎呀，这个警的血量也是蛮惨的，好危险，好危险。那拿到凯撒之力之后一定要先回家，因为血量有点不足，但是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蝙蝠侠嘛，他直接勇闯高谭市，想要去杀一波这个人啊，他以为小丑在对面啊，结果直接被打一个懵逼打回来啊，吃完凯撒之后直接送掉了这个自己的人头。好，这边的话我们再做个蹲点呢，我先刷个这个野怪看一下能不能去侵入对方，看一下这边哦，是看没有抓到人哦，不过我看到上面有个井哦，那基本上他就是这条人头呢。OK，Hello 井，大概跟你谈话个3秒钟 ，Goodbye， 收掉了对方的井哦。好，那这边因为没办法，蝙蝠侠死太快了，那我们没办法去做一个这个强行猛攻哦。那这边直接刷到野怪之后进场之后，二技开下去缓住破甲，但是只抓到拉兹。但拉兹也是没有被我抓掉，不过没关系，好不好？我们再来继续找野怪，野怪就是什么？野怪就是莫拉好朋友，好朋友野怪。哎靠，不能讲话，不能讲话，儿童不宜啊。那我这刚刚是本来是想要借由野怪刷一波大招的，结果警直接把我野怪射掉，那我只能带着擦一下的普攻进场，随便刷一个人。那这边再来一个进场之后，二技是成功的还住对方哦。那剩一只纳克罗斯，因为他过来必定会开打，所以我先拉掉，我可不想白白的就是浪费我的血量啊。那他们是复活两只哦，所以呢，我们得先把兵线给整理一下。那这只蝙蝠侠啊，何时不弹塔，这时弹塔。那他的血量是差点就让他一命呼呼。那这里抓个纳克罗斯，一个斩杀，哎呀，斩杀开下去的时候，他居然先跑了，不然我的账上人头呢，可是可以再添加一枚的。好的，那这就是我这个莫拉魔龙路的分享了。那没办法，真的不会打野、啊。谁可以教教我打野啊？打野之神在底下留言吧，我应征打野老师一枚，好不好？我是这个上中下路都还算普普 OK A 加而已的，不到 A 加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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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所以但就打野这块比较弱一点。好、啊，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，欢迎帮我按个订阅、按个分享、留言都可以哦，可以跟我讲一下你最近在想什么。那就先这样喽 ，Goodbye。